我是老黑，在这个城市开了一家料理店。碳烤鱿鱼，四鱿鱼。大家手里面的是红虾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新来的老大鱿鱼，大家也可以叫他鱿总监，也可以叫他鱿鱼。你等一下来我办公室，吃你颗丸子。这里是办公室还是餐厅啊？真香。大家听一下，今晚聚餐由总监请客哦。总监放心的留下来加班。记仇。家里叫我玩好就算了嘛。总监放心的留下来加班。吃你颗丸子。什么关系啊？还夹人家菜吃。聚餐啊，我要加班，你们去吧。好嘞。哎，那个聚餐一般是什么流程啊？吃饭、喝酒啊。三轮呐、啊。那个谁，让他加班。谁？哦，那个没眼力见的家伙，是该让他好好加班了。总监说你得留下来加班。我错了嘛。以后还这样吗？嗯。那以后不许和男同事那么亲密，你不许在我不在的时候出去喝酒，还三轮，你以前老聚餐，以前没喝酒的，又是狗粮局。咦，这两个人有点眼熟，终于来到了这家店，以我们的魅力，自然要选择最高级的食物。炒饭、拉面。一个餐厅的格局不在于它的大小，而在于它的座位安排，属实木椅配长桌，自由距离的任意控制，就像我和你的距离若即若离。虽然你在我身边，却抓不住我的心，真是高级的安排。分那么开，等会儿其他客人来坐不下、啊。算了，新客可能不懂规矩。锅碗面好不好吃，不是取决于谁做，而是取决于谁吃。浓厚的汤底配上全熟面条，是和我一样有品味的人，但还是少了一样东西。哦，是什么？唯有一勺老干妈，才能让这个面条更有灵魂啊！我这该死的无处安放的魅力啊！这两人真的好眼熟啊，在哪见过呢？如果你突然梦到一个很久没见的人，代表他正在遗忘你。那你梦见了谁？还能梦见了谁？嘿，帅哥，西游沙拉，周末来见吗？拿下炽热，心越温柔，性格两极的他们，却是最亲密的朋友。啥玩意儿？他抢你名额还好，我去约你吃饭。他没恶意的，就是想弥补我吧。这次还是把名额还你啊！别生气了，我今天给你加了叉烧和鸡脖，你吃一下吗？别打哑谜了，这笨蛋居然接受了隔壁班的道貌岸然、英姿自立、披着羊皮袈裟的表白，疯了疯了、其实他对我蛮好的，又帮我打热水，给我送早餐，我做到吗？你是在跟我表白吗？想啥呢，我只是不希望包子被渣男欺负。随便你。可分歧一旦诞生了，我在他旁边就像是月亮透了太阳的光芒，如果有人能从他耀眼的光芒背后看到小小的我，真的很难不行动。好久没来，变化挺大的。室友沙拉也昨天都放你见我。我也不知道你会不会来，但一直留着。这是心愿，别来无恙。你说不想再依赖我了，我何尝不是一直依赖着你？这家伙，但现在更愿看你长成耀眼的星辰。哎，药吃多了，嘴也太苦了，还是不够甜。新西兰那边。医生约好了吗？差不多吧，我现在想开了。你看我这假发是不是特有风险？他会担心你的。那就别让他知道。你说他留过学，怎么什么联系方式都没有留下？他一向潇洒。如果你突然梦到一个很久没见的人，代表他正在遗忘你。有梦过他吗？没有，但是经常想起。他真的还好吗？他们很久没来了吧？嗨！嗨！你是李阿姨的女儿吧？我看过照片了。嗯，你叫我女儿子吧。阿瑞想吃点什么？你有没有什么想吃的？要不来点炒饭？
都听你的。今天想吃点什么？第一次见面的海鲜炒饭吧，好久没吃了。好，老板，凉饭海鲜炒饭。不好意思，最近海鲜不太新鲜，点其他的吧。老板，海鲜炒饭打包。今天怎么你一个人来？她怀孕了，在家喂养着吃你做的海鲜炒饭。恭喜啊。谢谢。其实你一直不爱吃海鲜炒饭吗？你怎么看出来的？你第一次来吃完之后就一直在挠脖子，应该是有些过敏吧。之后你也从来没有提出过吃海鲜炒饭。第一次遇到这么一个让我心动的女生，不想让她失望。你可以替我保密哦。是要保密吗？你觉得她怎么样？挺好的，多相处相处，了解一下彼此吧。哦，对了，她好像有海鲜过敏。发现他准备向我求婚了，你说我答不答应？这样，你下次来店里再点一次海鲜炒饭。可他不是海鲜过敏吗？到时候你就明白了。老板，凉拌海鲜炒饭。不用了，今天吃什么都听你的。生活里有那么多好吃的，那就找一个什么都愿意和你一起的吧。我这么自私的人，配不配吗？还是说？害怕失去。听主管，车已经在楼下了。费钱买的，我现在发个最后的邮件。林主管，刚才小男生好帅呀、啊！哦，对，我有东西要买了，你先上车吧啊。哎，林主管，这是在公司呀、啊。有，给你送牛排来了，还不高兴啊？来来，别说没，今天找个小奶狗，小他七岁，有钱真好。是吗？男朋友吗？不是啊。周末不能来吗？这一次我打主力，要加班，对不起啊。你是不是不想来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你从来都不肯见我朋友，每次都有借口。我如果去找你，也要偷偷摸摸的，和我在一起都这么丢人吗？知道了。你以前不吃虾，和他来却次次点虾。可我终究更爱我自己。还是说你只是害怕失去？学姐，我来，导师的事多亏你帮忙了，该我请你了。你还是学生，留着邀请你朋友吃饭吧。老板拿我的吧，谢谢。今天能不能给我个机会啊，让我请未来女朋友吃个饭？我比他大七岁，如果他带我去见他的朋友，他要怎么接受我？别人怎么看他？是我太自私了。你在乎他吗？在乎，但是我没有信心了，他值得更好。我不知道什么算更好的，但是我知道什么最适合我。没有比两个人在一起更重要。傻瓜，我一直都在啊。如果因为害怕失去而放弃爱，才是本末倒置。